好，没错。其实这个 title 会更长更长，是 Django Restaurant World View 到底有哪些写法嘞？我好像只都用 API View。那我是今天讲指 FKD。那跟大家一样，就是在这个讲这个议程之前呢，我一定会先做一个简单的自我介绍。那我是来自国林云林科技大学的资讯管理系的学生。那以前这我先来分享一下，就是算是一种社群的经历好了。就首先我在2021年是加入我们的云科网管的系统暨教学组，然后我现在是之前是教学组组长。那云科网管小组算是一个比较 private 的社团，就是它并不像你们所认识的社群，我想加，比如说大二加、大三加、大四加，然后想退就退，想干嘛就干嘛。不，我们这个社团是因为有需要管制，然后跟因为我们隶属是属于我们学校的资讯中心，所以这里面成员受到严格的管控，只限制说我们大一学生可以参加，所以参加之后你就是一路到大二、大三、大四这样。那我主要负责业务就是负责教学，的设计，就是我们整一个学期要让我们的新生去学到什么，比如说学交换器啊，学后端啊，学 Linux 啊，学前端之类的。那后来2022年，就是我看到了 Google 他举办一个 challenge 叫 Solution Challenge， 它是让全世界、全球各地的学生去解决世界上的问题。那时候主题是 SDGs， 那我们刚好那时候在做专题竞赛，就想说，这个看起来不错，就是很大一个竞赛，然后又让就专属于学生，我觉得应该是一个不错挑战赛，就是它是一个国际竞赛。那它的，然后我就看到它上面写说，参加者一定要有就好，不是是有一个人是 GDSE 的成员。很不幸的是，就是那时候在我们学校没有 GDSE 这个社团。于是后来我就去申请这样的计划，就是说，你自己去创办一个社群。所以我们后来就在云科上去创办一个 Google 学生开发者社群，然后我就是当第一任的领导人，那也是让大家去参加一些社群活动，出去玩什么之类的。OK， 然后这就是我第一次开始加入外在社群的经历，也是从去年开始。所以我玩社群的时间并不长，然后也在同时去担任我们学校的网管小组的顾问，所以就是大二。可能有一些技术上问题啊，或者是需要讨论，就可以找我们去做请教。那也很荣幸，就是有机会来担任这次议程鬼 CosCup 学生社群大乱斗的社群负责人，也就是总招。那很高兴认识大家。那这就是我的基本自我介绍。那接下来就是我可能会一些有的没有的技能，就技能是我就是喜欢什么，或者是想要什么，我就去学。那我主要是在写后端控制工程，也是跟今天的主题有关系。那我可能写过 Django 啊 ，Flask、Vue 不 ，Flask、Spring Boot 什么大内之类的，就是很多都是莫名其妙就被迫要你去学这样。然后再就是云端计算，这也是我比较擅长的部分。其实后面几个技术都是因为后端的关系，它有很多衍生连接的地方。比如说我想要把它布在云啊，我想要一个 CI/CD pipeline 啊，我想要给它什么反向代理啊，然后负载平衡啊。所以我后来什么云端计算啊 ，DevOps。什么前端啊 ，APP 就可以就乱写一通，就是跟它接在一起，有的接就给它接起来。OK， 好，那我刚才提到说，就是现代联络方式太复杂，就是什么 Gmail 啊、Instagram、Telegram 乱七八糟的，这太多了，然后讯息都到处飞。但是你又想要把你的资讯公开出来，就是让人家跟你做联络，太复杂。OK， 那我就把它整理成一个 GitHub profile， 所以你扫这个 QR code 就可以找到我，或者是你在 GitHub 上面打 fan 9704就可以找到我。OK， 那也不用担心，就是后面这 QR code 会一直在，所以大家也可以不用说马上就去，扫这个关系。好，那接下来就是跟大家互动一下。那你可以透过扫描这个 QR code， 或者在 Slido 上面去打 #3081328， 然后你就可以，这是一个表单。那等一下会跟大家去问几个问题。那你们也可以在这个上面去做匿名的问答。那当然，我们也会开放现场 Q&A， 你不一定要匿名，你想要实名，或者说这个议题可能比较深入，需要长期的互动，我需要知道你是谁，我才能去回答你的问题。那这个就会很适合这样。那我现在就把这个 Slido 的，因为它是一个Q&A 的地方，那我必须要把这个结果秀出来。稍等我一下。好，那以上你可能扫到那个 Slido 之后呢，就可能问到你的问题，那大家就可以开始选择你的选项。我记得第一个问题是你最擅长哪个语言的样子 ？OK， present，OK，、okay, 然后我看到还蛮多人参加这个投票，然后可能我刚才看到第一个是 Python 吧，OK， 我相信也是啊，就是你愿意来听着，你可能对 Python 比较熟悉，然后你想要知道
Python 可以用来做什么，或者是他要如何去写后端之类的。我相信你可能会对 Python 比较熟悉，而且 Python 很多还蛮多新手会去选择一个语言的。OK， 好，我来看一下下面有还有哪些语言有被有没有没有看到的。Other， OK， 你哪个填 Other？ 他是写什么语言？你是填 Other 什么？我就知道，可恶 ，Shell Script， 还是这里有跟他一样就专写 Shell Script 的？举手举手。对，应该是没有。好，没关系，那我们就进到下一题。那大概知道说大概是写 Python， 然后 JSTs 跟 CC 加加比较多。那我相信你们会蛮适合听这场议程的。下一个问题，你们都拿程式语言做什么？做作业啊，做工具啊 ，side project 啊，还是打竞赛这样？好，开始你们的选项。有吗？应该有到这个问题了吧？有吗？有吗？还是他还卡在上一个问题？好，看起来是有。Side project 专题哦，都有，反正都有嘛。好，再扫一下这，是不是有人还没加进？因为我刚才看有15个人投票，慢慢的。第一个。OK， 重新蛮高的，因为程式其实可以用在的地方太多太多，尤其老师又很喜欢逼你交一些乱七八糟的作业，比如说什么必须要凑一下我们学校的系统作业与分析啊，反正就是要做一些专题，然后就是搞死你就对了。好，11个，我觉得差不多，先到这吧，没关系，这个投票就大概了解一下，那我们就看下一个问题。所以我说你会 Django 吗？好，这也是我比较想知道，因为其实我知道，如果投在学生鬼，不应该去，我去假设你是对这个技术熟悉的人，所以我认为我一开始把这个议程写成中阶，可能算是一个错误决定。对，现在已经显现出来，可能就是你可能不熟悉哦，有人有熟悉，很好。OK， 好，那更好，你可能更适合听。其实还蛮多人在投的。OK， 大概了解，就是 Python 认识或者 Django 认识，但是你可能有兴趣这样。OK， 好，那我们的投票到这边结束。那你应该是可以跑到这个 QA 地方，我可以看到你们的匿名投票，还是不能 QA？ 可以 QA 吧？你们的手机可以看 QA， 可以投 QA 吗？还是测试一下，赶快丢个 QA 出来。有没有？先丢丢看 QA。好，可以，太棒了，那我们就进行了。好，那这就是我们今天的调查。好，那我就开始简单介绍一下什么是 Django， 就是我们让一些不认识的朋友，因为我刚才看到还是有一些没经验的嘛，那简单介绍一下，就是我们今天讲的东西是基于 Django 的一个主题。那 Django 它是什么？它是一个可以让我们的开发者去快速建置应用程式一个后端框架，那它是用 Python 去写的。那它为什么是的特色？为什么是快速建置呢？那是因为在这个 framework 里面，它有很多的工具是相较于其他框架，它帮你弄好的东西。就比如说，它有自带 ORM， 比如说你今天写 Spring、Flask 或者是一些其他的后端框架，你可能要去额外装这些操作工具，比如说 Darknet， 你可能要有 Link 之类的。OK， 那 Django 就帮你包山包海给你弄好。那有时候因为 Django 它是NTP 架构就是网页前后端是合一的，那有时候使用者可能要登录啊，或者新增、修改、删除之类，你可能要填表单。你可以透过写 Python 物件的方式，给你建好好，然后把这个物件丢到页面上面，你的表单就做好了。哦，这是它一个很酷的一个功能。还有登录的方式也可以帮你处理好好。那再来就是它有一个后台，就是不论你今天写是分离的前后端分离或者前后端合一，它都会有自动开一个叫做 Django Admin。你可以透过这个后台去帮你管理所有你的资料库的物件，比如说 user 啊，或者是你自己建的一些 model 之类，都可以透过这个 admin 去修改，这样只要把它注册上去，就全部操作好，这样非常的方便。那第二个特色就是它是一个可拆式的应用，它把你的应用程式呢，就首先你有一个专案本体，那你有很，你可以去新增你的 app， 比如说这个 app 在做什么，这个 app 在做什么，你只要把它注册在你的专案上面，它就装上去了，你不要用把它拆下来就好。所以说它的弹性其实还蛮不错的。第三就是 NTP 架构，那有人可能没听过 NTP， 但听过 MVC， 其实一样的，只是它名词换了一下，所以这个不是很重要。好，第四跟第五就是跟今天的这个年会比较有关系，它是开放原始码的，
就是这个 Django 呢，大家都可以去参与这些贡献，开 PR、开 issue 什么什么，要修改都没问题这样。然后它有一个强大的社群，就是其实还蛮多人在用 Django 这样子。好，讲完了 Django， 就是要讲我们今天的主题，就是 DRF， 是全名是 Django Less Framework， 它是让你在 Django 这个应用程式底下框架底下去协助你进行 RESTful API 的开发。那其实你不装这个也可以做开发，没有错。但是 DRF 呢，它有很多好处可以帮你做加速开发这件事情。就首先它跟刚刚一样，它是开源的，然后有强大社群。那 DRF 是放在 Encode 的这个组织底下，那它有很多 Python 相关的专案，那它都可能跟 Django 或者是 Python 之类的后端有关系这样。那为什么我说它可以去增加你的开发速度呢？首先就是它自带序列化工具还有验证工具。那序列化又是什么东西呢？大家可以想一下啊，因为 Python 跟 Python 之间的物件或者是东西是在用 Python 这个程式语言在沟通嘛。比如说你要 call 这个函式，你一定要去 call 那个，你就是要叫那个 Python 函式。那如果你要跟其他的东西，比如说前端啊 APP 去沟通，那你可能就会想到用 XML 或 JSON 嘛，对不对？就是类似的东西，一些通讯协定可以吃的东西。那序列化就是讲就是说把这些 JSON 的东西呢转换成 Python 物件，就变成 Python 后端可以读得懂东西。反序列化就是反之，把物件转换成 JSON 这样。欸，不对，反过来，转换成 Python 物件是反序列化，物件转换成 JSON 是序列化。OK， 验证工具就是有一些 JWT 的工具可以帮你做，还有它内建 section 这样子。好，再來就是测试工具，它有内建一个 test case， 你可以用 Django 的就是 test 的框架，它去帮你写，你可以去拿来做一个工具去帮你写一下你的 API 路由测试，还有。它有自带分页，就是有时候你写一些比较多数据的专案的时候，你可能有一万笔资料好，那你不可能让使用者一次读一万笔啊，你可能二十笔一起去读，因为有时候你可能选课嘛，你一定会有一个过滤器，一次看几笔，对不对？那它可以，它有自带这个工具可以帮你做到这样。然后最后一个就是今年的主题，它有很多 API 开发视图的工具，那视图呢就是很多后端在讲的 service。业务逻辑的方面没错，就是你要写什么业务逻辑啊，那这个程式的架构怎么样，大概就是在视图上面去写。好，那我相信大家都懂啦，就是 Django 在做前后端合一，回传是网页， Django REST Framework 是前后端分离，回传是 JSON。 OK， 好，那我们今天的目标就是了解更多的业务逻辑的开发工具应用。 OK， 那可能如果你今天有写 DRF，就是用 API View 这样。那我们今天想要用带一个 To Do List，To Do List 很简单，就是一个代办事项，新增一块删除，我要做什么事情，什么时候要做，大概是这样子而已。OK， 那它这个功能就很简单，我们只要用基本的 CRUD 就可以完成一个小专案。比如说，哦，我有个代办事项要做，给它新增一下，有个代办事项的内容要修改，修改一下，好，要删除，要列出，这样就大概是几个路由而已。那这个路由我把它做成一个开源专案，你可以透过什么右下角这个专案连结，你可以找到它，那边已经有完整的程式嘛。然后今天讲的任何实作方式都在这上面都有写出来这样子。好，那因为我们今天只会讲就是 build 的实作过程，那前面有一些前置作业你可能要知道一下，就是首先你要建置 model， 因为 model 在做什么，因为你的 ORM 才能操作，因为要先列出一个 Python 物件嘛，那这个 Python 物件就是对到你的资料库的data table 资料表，那你有了这个东西，你的 Django 才能叫它去跟你的资料库做互动，所以你要建置 model 跟 serializer 就刚才讲序列化工具，帮助你跟你的前后端在沟通，就把它转成 JSON 这样，帮助我们序列化反序列化。好，那 model 的程式码就这样而已，很简单，就是你自定一个 class， 把 model 继承下来，然后告诉他有哪些栏位，我跟他说，欸，这个是这件代办事项什么时候建立的，这个代办事项是什么时候更新的，这个代办事项的名称叫什么，它完成了没有，就这样而已。然后这个是 to string 的意思，就是说当它被叫成自串的时候它应该会长怎样，就比如说我 print 这个物件，它会回传这个代办事项叫什么，就这么简单。 OK， 好，那是 create other a title complete 后面的等于呢，就是这个资料表的栏位是什么形态，然后关乎里面就是限制，比如说它是一个自串的栏位，然后它的最大长度是200个字元，然后它这一个布林的栏位预设是每做完这样子。 OK， 好，再来就是序列化器。序列化器其实概念很简单，就是把物件转成 JSON 嘛，就刚刚的 model 是一个 class 对不对，那它被 new 出来之后就是一个 object， 那 object 要转成 JSON 就要透过我们的序列化器，或者你自干也可以，
那但是 DIF 就有这样的工具，我觉得这样还不错啦。就是你一样去建立一个 class 叫做 To Do Item 的 Serializer， 然后把 Model Serializer， 就是说我要把 Model 进行序列化，啊，把继承下来。然后跟他讲说，他的额外资讯是我要操作 To Do Item 这个物件，然后我要操作哪些栏位，就我所有栏位都要操作这样。OK， 很简单，这样我们前置作业就完成了。接下来我们就可以去写我们的业务逻辑，把我们的程式逻辑啊兜上去，兜上去我们的后端才会跑得正确。那我们今天会用 list 跟 create 的范例，然后给大家做示范这样子。首先就是最基本的 API view， 就是比较干净、比较简洁，没有什么太多黑魔法。那它的用法方式就是你写一个 class 去继承 API view。那至于有哪些方法是用根据你的 HTT measure 去做？当做整个 class 的 measure 这样，就比如说，当有一个请求，它是用 get 请求发过来，它就会对到下面的业务逻辑。比如说 get 进来啊，它就把所有的 to do item 列出来，再把它转成 JSON 可以读的资料，再回传给使用者。那 create 就是把人家告诉你要建立什么样的代办事项的资料传进来，然后把它建置起来，先判断说这个资料有没有效，有效把它存起来，然后跟他说有效这样子，就这么简单，很简单，就是。我们都让我们的开发者自行完成所有的业务逻辑操作，没有太多黑魔法，就是算是比较简单的一个 class。OK， 接下来就是算是比较恶心的地方了。那刚才讲的 API view 是 DRF 最基本的一个 class， 可以让我们开发者进行 view 的开发。那它其实是基于 Django， 就是刚才讲的 NTP 架构的 Django 的 view 去做改造，好让使用者可以去更好操作。RESTful API 的 response 跟 request， OK， 在那之后就是，DRF 官方其实出了很多很多的 view 的工具，有什么 mixin 啊， generate API view 啊， view set mixin， 那我等一下其实都会讲到，你会想说，内容太多，其实你照程式嘛，你会觉得说它其实还蛮好理解的。好，那我等一下会分成三个 part 讲，就是，mixin generate API view， 然后，generate view set 跟 view set 这样子。好，那我们就可以想到一个议题啊，那像刚刚的业务逻辑。有没有工具可以帮我完成？然后就是有没有一些黑魔法？对我就是废，就那一点点程式嘛，我都不想写。有，就是有。那我们今天要讲的就是这个。首先，我们第一个遇到的就是 mixin 跟 generate API view。那它在做什么呢？我马上来跟大家讲一下。对，它就是一个黑魔法，它是把我们刚才 API view 进行做改造，把继承下来，然后把一些内容去 override 掉。像这种 API view， 它会可以让你去放很多共同工具，你会看到说，刚刚我们的 list 跟 create 都会用到 serializer 帮我们做转换嘛，对不对？那这些是不是可以共用？那我就把它存成这个物件的共同属性，让其他人去取用，就可以节省掉很多的程式码的地方。OK， 所以 generate API 就是让你去放一些共同的工具，比如说序列化器，或者是分页，你要分多少页，或者是验证，你要用 JWT、Simple JWT 啊、Django Response or JWT 都可以。那其余的内容操作呢，都跟 API View 一模一样，也就是用 HTTP Measure 做函式的宣告，就这样而已。所以它就是让你放一些共同工具而已。那至于这个 class 的使用方法，要搭配 mixing， 你就可以想象成是一种样板。样板概念是什么？就是我写好一个工具，然后你就拿过来用。你想要用哦，我跟他说哦，我想要 create 一个物件，因为我们今天目标有 create to do item 嘛，然后新增、修改、删除的各种 to do item。那新增、修改、删除其实都是一些自制化的动作，那官方就帮你打包好这些的操作到底应该要怎么样简便的把它叫出来。那比如说你今天有一个 class 已经继承了 generate API view， 你只要再把 mixing 你想要的操作，因为一个 class 就是一个操作，把它共同继承下来，它就可以去用了。好，那它这个 mixing 比较特别，它没有去继承任何人，它就是一个完全独立的 class， 然后它只是把你的 CRUD 实作出来而已。那具体要怎么使用，可以去参考，等一下有一张投影片会放出来。那每个 mixing 它就会完成一个操作，比如说 create， 它就只要让你去呼叫 self.create， 就把刚刚那一可能四五行的程式码搞定。然后比如 self.get 就把它搞定 ，put 然后 partial update 在处理 page 的事情。update 跟delete 就是处理删除 delete item 这件事情。OK， 好，那我们使用者就把它尬在一起，加起来，就是共同物件可以让它放在 generate API view。然后比如说我今天用 list 的方法 ，list 的 model mixing 也给它继承下来，它就可以去调用这些共同属性。那假如说你又想要让这个 class 呢，可以去新增 to do item，
我再继承一个 create mixing 就可以了，这样子。好，就像这样，比如说刚才讲的 list 跟 create， 我就把这两个 mixing 的样板拉起来，再给它一个可以放共同物件的 general API view。那刚才我们的共同物件有哪些？我要操作 to do item 的所有资料放在 query set 这个 property 里面，然后我要有刚才讲的 to do item 的 serializer 序列化器，跟他说它是这个 class 的 serializer class。然后刚才有提到嘛，就是最基本的方法就是以 HTTMeasure 来当做函式的宣告，它就是以对应的方法去呼叫它。比如说我有个 POST 请求，它就会跑到 POST 里面。那我 是要做 create 嘛？那刚才有讲说 create model mixing 是在做一个 model 的 create， 就是新增一个 to do item。所以我只要呼叫 self 点 create， 然后函式的参数一模一样，丢给它，这件事就完成了。所以你的业务逻辑有什么？一个都没有，一个业务逻辑你都不用写，它就是一个样板，很方便，很方便。所以呢，宣告函式回传一下啊，没了就好，就这么简单。好，所以像刚才的范例，它的这个继承关系就长这样，就是两个 mixing， 一个 general API， 然后这是你该去叫的。但其实官方也想到说，比如说有些东西我常常用，比如说 list 跟 create 我常常放在一起，其实官方也有包好一个叫做 list create API view， 所以说用它的方法等于继承他们三个，所以你也可以去直接去继承它就好，这样你什么都不用写，就什么都不用写，只要给 serializer 跟 query set 没了，就是连刚刚这些都不用写，这么方便。好，那它有什么 RU 啊、RUD、RD 这样都可以去继承。好，那就是官方提供包装还有的东西给你啦。OK， 就是这样，就是这样，就像这样，它就会长得像这样，就三行，什么都没有，结束了。好，所以 General API View 的特色是什么？就是提供一个包装好的业务逻辑，然后让你的程式码非常简洁，你什么都不用写，业务逻辑一行都不用写，给他那个 Serializer 跟 Query Set 没了，就这样。想要分页给他分页工具，想要验证就给他验证工具，结束，就这么简单。但是刚刚出现一个问题，有没有想到说，刚刚 API View 跟 General View Set 是使用 HTTMeasure 命名，然后去触发对应的方法，比如说 GET 触发 GET 方法。但是假设我今天有 read 就是 get by ID 跟 list 就是把所有物件列出来，那我是不是就没有办法共存了？因为我不能让一个 class 里面有两个 get 啊，对不对？你可能会想 overloading， 但是 overloading 是要基于你接受的参数数量或者是形态不一样，但是我们接受都叫 request 物件，所以没办法做 overloading 这件事情。那你写这种 spring boot 啊，或者是写那种express 就会抗议啊，同一个处理业务的类别居然不能放在一个 controller， 太奇怪了。那官方也有想到这个问题，于是乎就出现了 Vue Set 是让去保有原本 API View 的操作，然后透过 Vue Set Mixing 的实作方式去改写不能让你去扩充第二个 get 的工具。好，那等一下会讲说他在干嘛，对，他就是把 Assert View 方法改写，然后让我们的开发者可以去新增额外的函式，然后你只要告诉他说什么方法触发什么函式就可以了，所以你的 class 就可以写无限多个方法，很方便。OK， 对，它就是让 mixing 去，mixing 就是去把 Earth View 写完这样子。那它的用法就是这样子，就是我去把 View Set 继承下来，然后我刚才讲说 list 的方法要做什么事情，就跟 API View 一样，我先把我逻辑写好。然后有一个函式，你要叫什么随便你，你要叫什么都随便你这样。那但是你还没有告诉他说你要用什么样的 HTTMeasure 去触发这样函式，对不对？你可以用 decorator， 就是小老鼠这个符号，去标注说这个函式要用什么样的方法来触发它，这是一种方法。其实还有两种方法，但我只会讲另外一种。另外一种是什么呢？另外一种就是你在路由的地方去跟他标注说，我这个 class 给他一个 dictionary， 我的 get 方法要对到 retrieve 的方法。那像刚才的 list 嘛，你也可以写 get 冒号 list， 这样你就可以出现两个 get， 对不对？两个 get， 这样就可以解决这样的问题。那所以说 Vue Set 的特色就是让我们的开发者可以制定我们的业务逻辑的方法，更多方法就把它全部给他写，你想写多少随便你这样，然后让我们的 Django REST framework 的 view 提供更大的弹性，对，就不会局限说就只能写那个一个 class 就只能写那些方法这样子。 OK， 那你可能想说，这两个都有特色嘛，对不对？刚才的 General API View Mixing， 然后配上这个 Vue Set，
他们的特色不一样，一个是包装好逻辑，一个是给你更大的弹性。有没有办法把这两个特性给它加在一起？有，那就出现这个东西叫做 Generate View Set， 就把 View Set 跟那个 Generate API View 给它尬在一起。它出现什么呢 ？Generate View Set， 所以它就会有前面两者类型的好处，因为 View Set 可以让你额外自定义业务逻辑嘛，很有弹性。然后，对对对，没错。然后 Generate API View 可以让你放置共同工具，可以放 Serializer， 可以放 Paginating 然后跟 Authorization 的东西，然后没事又帮你搞好实作，所以这个 Class 呢，什么都可以搞定，这样子，就是它让你去稍稍写程式码，又可以扩充你的程式码，这样。所以总结下来来说，就是 Generate API View 的 Mix 跟 Mixing 呢，可以提供你很多包装好的业务逻辑，程式码简洁，你什么业务逻辑都不用写，它就好了，这样子。然后 Mixing 呢，就是让我们的开发者可以去自定义更多的方法，在一个 Class 里面可以有无限的延伸，让我们有更大的弹性。那 Generate View Set 就是以上的特色都把它尬在一起，这样子。OK。那就是我今天的分享，感谢大家聆听。那接下来我们就看一下我们的 Sido 的匿名问卷，这是要按 present 是吗？对 ，present。好，我们再看一下一个一个问题。那云林科技大学就乱问问题，眼看我也有人在笑，一定是有人在乱问。我要怎么看问题？秀 Q&A。好，随便。OK， 好，你好。测试，嗨，测试，好，测试。哦 ，Django 有啊，终于有一个正常的问题了。OK，Django 有什么优势？不过我比较常写 Django REST Framework，Django 就一开始有写一点点，跟其他框架 Django Template Tech 如何运作？优势吗？我只能跟你讲，很遗憾，我认为它是一个劣势。啊，其实有优势啊，优势就是我刚才讲的表单工具。因为我不知道，我没有写过其他的 MVC， 它的表单工具跟Login， 它其实跟 View 就是我们讲业务逻辑整得很好。你可以把表单上面前端你显示的东西跟它做结合，然后 File 会很好拿到，就是 File Get。比如说你今天要用 Phone Data 还是怎么样的，它这边都很好接收啊。但是我要讲的劣势，我觉得劣势大于优势啊，就是它很讨厌，就是它的 Template 的副档名是 HTML， 所以一开始我那时候用 VS Code 去写，然后它 Django 的那个 Template 的副档名也是点 HTML 嘛，那我们写网页也是 HTML 嘛。比如说你今天写 Vue 啊，还是写 Angular， 你可能一定会遇到支援点 HTML 的插件，对不对？所以那时候 Django 的插件就跟写网页插件整个尬在一起，完啦。那我写这个 Django Vue Django Template 的时候，就整个就不知道要用哪一个啊，就不知道不是说不知道哪一个啊，但是就是因为你有些工具嘛，会提示你要有哪些方法，那总是列出一些Django 不支援的、啊，或者是我写一般 HTML 列出一些 Django 支援的，可是我就很讨厌啊，所以后来呢，我就改用 Python 啊，所以我这边也算是传教一下，我是那个 JBrain 系列的那个编辑器的使用者，我比较少用 VS Code， 但 VS Code 也不错。OK， 好，感谢这个问题，如果有问题的话，就欢迎举手，你可以再问，这样没关系。好 ，Django 的 ORM 跟 SQL， 有差异吗？因为我其实没有用过这个，因为这个是另外装的嘛，就是这个也是一个 ORM， 这 Flex 蛮常见的。不然我问别人哦，子安，这个差异在哪里？哦，大便是吧？啊，OK， 好，大便 ，OK， 大便的，啊，没事啊，就其实我也不知道，但是我就觉得 Django 它提供还蛮完善，就是再就是它的 ORM 跟结合器很多。如果你今天可能用这个东西的话，可能就没有办法用 Serializer。OK， 可以用 ，就是预设，就是跟他讲说我要去让所有栏位去做序列化。对，那你也可以像我一样一个一个打，但通常就一个一个打，除非你栏位真的很多，或者说它是一个 list 的 API。OK， 好，这是一个好问题。API， 好，你好 ，Ninja 哪个适合前后端分离？我其实没有用过 Ninja， 但是对，我没有用过这个。哦天哪，这个问题好难啊！验证工具哪个更贴近实物开发？因为我不是实物，我跟你们一样是学生，所以后面这个问题我也不会实物开发。因为我之前有遇到一些，就是有些公司他也是用 DRF 在做开发。其实像我现在讲这些，他们也有在用。
至于说你什么哪个适合啊，哪个更贴近实务，我觉得看公司啊，你可能要实际问问看比较知道，毕竟我还是学生这样子。感谢你的问题。Django 因为很方便快速实作，针对软体开发文件要怎么才能把业务逻辑较好的给其他人成员省略的部分。你是说写 Swagger 吗？好，如果是 Swagger 的话，可以去安装这个 DRFYASG， 它是一个 Swagger 的套件，可以让你在 Django REST Framework 的 View 上面套上去。你可以用它可以自动帮你生 Swagger。那如果你想要有一些 description 或者是这个 API 的路由或用法，你都可以透过给它一个小老鼠，帮我跟它分享一下怎么写。就你可以手动加，也可以让它自动加这样子。我看到有人 fork 了，太棒了，还是星星，我刚没有看清楚。就是比如说我这里有个 APP， 然后我这里可能写了 view， 好，我应该都有写啦，随便加。说我今天是要新增 user 的，好，比如说这是一个注册的路由，然后我就会用透过这个 Swagger Auto Schema， 然后你就可以去写说，这个 API 的路由在操作什么？跟上这个summary 叫什么概念吗？纲要啦，纲要跟他说这是一个注册路由，然后详细的细节就是 user registration， 就是使用者注册。你要写更完整，就是可以写中文啊、英文，随便你这样。然后下面就跟你说你的请求要放哪一些参数，就 request body。你这边可以用自己去写，你可以跟他说这是一个 JSON 资料，它是 type object， 然后我要放哪些栏位，或者你可以直接把刚刚你建好 serializer class 放上去，它就根据你需要序列化的栏位去写成 Swagger 所需要吃的资料。这个是 Swagger DRFYSG Swagger 工具的用法。那当然有一些其他的，但我看过 DRFYSG 是比较多这样。OK， 哪些公司也用 DRF？ 我记得 Instagram 就是用 Django 啊，就是大家都用 Instagram 就是 Django。那我哪些公司？我没有办法跟你讲明确哪些公司啊，但我知道有在用这样子。我不能跟你讲哪些公司，对，搞不好讲说我就跟他很拍谁这样子。这个是我刚才问过嘛，对不对？好，然后 Django 学习资源，我记得台湾就有类似的事情，然后 Django Girl 嘛 ，Django， 然后 Girl 就是那个女孩的 Girl， 可以搜寻看看。然后学习资源，我自己觉得就是 Django 跟 REST Framework 的中文文件做的还不错。比如说我今天要写 REST Framework 好了，那中文文件、英文文件其实我觉得写得很完整啊，应该可以找到。Tutorial 也可以，因为这个是对岸的样子，但是他写的很完整，他做的跟这个官方网站就是英文的写的一模一样，但他写的还不错。但如果你也可以去参考一些教学，有没有人在教 Django？ 我之前有看到一个英文的，如果你喜欢英文的话，有个叫什么 Zcoder 吗？Ben Zcoder 想起来了 ，B Zcoder， 嘿，我的键盘。对，就是他。然后他这个作者还蛮有趣的，我常常看他的文章去做一些东西，就是他前单三个框架都会，这个还蛮厉害的。就是你可以看到这个 title 有 Vue 啊，有 Angular， 有 React， 然后 Firebase、Django、Dart 啊，就是 Flutter 那些他都会啦。然后他上面的文章写蛮好，然后每篇文章他都有对应的 GitHub， 所以你都可以去参考去实作这样。我觉得都做的他写的还蛮完整的。比如说你今天想要学 Django， 你就打开来看一下，然后找一些文章这样。然后它通常都会一个后端嘛，然后你可能会觉得说只写后端好抽象哦，没有一些让我操作界面来看到说这 API 到底长怎样，它用起来到底好不好用，所以它通常都会去搭配，比如说 Angular 啊、React、Vue， 它都会帮你搭配好，然后都有对应的专案去找这个 BEZ Bizcoder 啦，我是觉得写的不错，然后它写的不会太困难，我们随便看一篇啊，应该是这个吧。好，对啊，他就会给你一个这个 content， 跟你说哪个步骤在做什么，写的还不错。就是 Django Angular View 的 overview， 然后架构啊，然后 backend， 然后什么样的技术怎么安装之类。我觉得写的还不错，而且都有图，所以对新手来讲还蛮简单。像这个专业好像就是也是 to do list 的、啊，但他自己叫做 tutorial list 这样子，但是概念差不多。我就觉得这个学习资源还算不错。好，
OK， 然后有些书写不错，但我不，其实我不太建议买书，就是现在的资源太方便了。那如果你喜欢啃书也可以，像我自己还是会买一点来看。那 Django 跟 Face API 的差别跟使用经验哦，我觉得这是一个好问题，就是像近几年，尤其2022、2023，在 Medium 的 Face API 的那个文件，就是手册啊、教学啊，正在飞速上涨。那其实，如果你说你是一个初学者，要选择 Django 跟 Face API， 我会推荐 Face API 啦。那差别就是，为什么我是写 Django， 那我居然是推荐 Face API 的原因，是因为我刚开始学的时候，跑到上面 ，OK， 我刚开始学的时候，其实 Django 对于非同步的资源没有这么完整，直到2022年 Django 的 4.0 出现之后，它对于async 这件事情才会支援的比较好，但是 Face API 就是它首先就是有一个特色啦，它很方便，它可以自动帮你产 swagger， 但就是它的效能比 Django 好，对，比 Django 好，对，然后它写起来我觉得比较像 Flask 那种比较轻量化的框架，然后效能真的会比 Django 好，所以如果你要重新学，我觉得你也可以试试看 Face API， 只是中文文件比较少，对，中文文件有少一点点，但所以 Django 可能又容易入门。这个看你自己，如果你很习惯看英文文件 ，Face API 我推荐你；你习惯看中文 ，Django 我推荐你这样子。好，辅助 API， Django Filter， 辅助撰写 API， 哦，辅助撰写，这个意思是什么 ？Swagger 不够吗？我不确定，因为像我刚才讲的 DRF YSG 其实还蛮那个简单的，蛮好用的。没关系，如果你有其他问题，或者我没有回答到你问题，你可以再私下问我这样。我不是老大，不要签，好，很好，好。然后这个哦，这个需要管理 section， 还是子弹帮我回答的，是吗？是你回答的吗？不是，好，应该是某个会众啊，要管理自己的 section， 查询出来啊，对 ，ORM 可以帮你实做好 section， 就是它 因为这是一个好东西，就是 Django 它内建就是帮你弄好 user 还有 role。就是你有时候角色嘛，会有一些权限，比如说我是总经理啊、管理者啊，还是员工，什么东西，他都帮你把这些关联啊 ，role 跟那个 auth user 帮你弄好。然后你比如说set password 那些实作细节，还有什么加密也都帮你弄好。然后 session 它也是内建都弄好这样子。哦，这个感谢会众帮我的这个补充，这样 OK， 对，可以当 dict 用，你只要点 item 它就可以 print 得出来这样子。哎，感谢大家问题。那我应该时间差不多啊，应该超越一下子。那还有会众想要提问的吗？欢迎提问，就举手就好。有吗？没有，那我们交还给主持人喽。好，那。